然后说啊，孩子有叛逆期，会离家出走，会有一些很奇怪的情绪。我就跟他说，我就真的跟他说，我说我们家，我跟你说 ，Marine 没有青春叛逆期。因为这个在我们家不可能的事情，所以绝对不会发生。但是这是生理跟心理状态交集。如果有的话就出去啊。吕文婉小姐，今天是当间哎，重症啊，重症患者。乱动，听你的思想控制狂。OK， 好，林志怡有这个自信最好，欢迎。当然 ，Marine，Marine， 出来吧 ，Marine。没有我，他开反方向。Hello， 这是开门。你被逼一对，亲爱的宝贝，宝贝，哎，来来来，这个哎，妈妈出来啊，你干什么？没有，就让她自己来了，不要怕，对不对？真妹妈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妈，对不对？妈妈，妈妈，你看在跳针哦，紧张了，妈妈紧张了，不安了，妈妈不安，没有，还好，我很开明的，真的，我非常有把握，你，我是民主式的教育，你拼命在那里强调你开明或干嘛，但是你却从来没有听他想要告诉你什么。当然有听啊，怎么会没听？我们家里面就我们两个人，互相倾听，互相拥抱，互相亲吻，恭喜啊，受不了了，真的吗？真的。你觉得你妈咪是一个怎么样的妈妈？很好的妈妈。嗯，她开明吗？开明。开明。啊？你不要紧张，你为什么看到北北这么紧张？你这么爱她。她是我的粉丝啊。铁粉，真的。那妈妈跟你讲了吗？讲什么？我才是你亲生的爸爸。喂！妈没中啊！这种玩笑不能开的。没有大孩子才开玩笑嘛，对不对？有些孩子回去还在路上就问妈妈：“刚刚谦哥叔叔说的是真的吗？”我一起回来，亲爱的妈咪，哎，来仔细听了 ，OK， 好，开始。妈妈可以不要再控制我的思想，哇，思想来了，一句就中，一句你就中。我已经14岁了，真的，为什么不能自己决定发型？为什么一定要剪刘海？对不对？你说你在媒体圈超过20年，难道审美观会比我们这些小屁还差吗？当然呢，老母，我不喜欢你倚老卖老，尊重我的想法很难吗？你有很严重的洁癖加强迫症。不准任何一点东西掉在地上，连头发、橡皮擦、屑屑都不行。不能再。你的情绪控管能力很差，动不动就发飙，甚至乱摔东西。哇，乱摔！还有很严重的公主病，用刀叉吃白斩鸡，用筷子夹洋芋片。这个我也会，哇，这个我也会，没关系。你有事吗？你有事吗？青春叛逆期是我能控制的吗？你威胁我。不可能的事永远不会发生。你说在我们家没有青春叛逆期，不准我哭，不准我有情绪，如果有就滚出去。不行吧？我的精神压力很大，这样哪里开？也有想过要离家出走，你知道我很无奈吗？哦，跟你讲当前的六块吗？看到没有？家有刀光剑影的感觉。自己的妈妈多好，刀光剑影，是不是给她下了符啊？我听不下去了，这根本不是我。还有一句，还有一句，还有一句，还有一句。妈妈，你自认很开明，但是是思想控制狂的重症患者。碎！中了，中了！我来。规定我上大学后才能交男朋友。哎，这我妈妈也在规定我。连我以后要不要结婚、几岁结婚都要管，还帮我去找老师看命盘。对对对，你天天问我，我老的时候你到底会不会养我？我的答案永远是肯定的，但你总是不满意，甚至扯到养老院不准送，非用回答你。其实你都不知道，当下我正在翻白眼。你不要打他就不错了吧。钻牛角尖。好，好，来来来，待机处理人。所以你刚刚说妈妈是开明的，这个也是被她控制的，是不是？你什么时候这么认真？宪哥跟妈妈认识20几年以上，好吧？他的点点滴滴，宪哥都很清楚。对吗？宪哥，你评评理，这是我吗？你这不是我吗？就是你。完全，而且你的眼中在淌着泪，泛泪，想哭你就哭吧。天哪，有什么话要说你就哭吧，因为你控制他的情绪。哪边控制情绪？没有，全部。不要再继续，管他要不要剪刘海。Kiwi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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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老派。哎，他送来我家了，看人家笑，好失控哦，玻璃猫啊！哎，来交换。
换小孩了，这个给他带两天。是啊，没有，你们这样在开趴，可以不要再控制我的思想了吗？我跟你讲，这不是控制，这个是真的，因为他很小，他不懂。他哪里小？我们走，他已经14岁。不是嘛？他从小到大要一路，我们真的怕他走冤灵路，我们怕他跌倒。你只有那么多冤灵路，你要怕他走冤灵路？你讲完没？无依无束，不是在你在闺女啊，不老的妻啊！你看，我们如果把我们失败的地方告诉他，他是不是就可以不要走冤枉路？少走冤枉路，那就对了嘛。我觉得他写这样，我很惊讶哎。怎么说？因为有很多东西我不知道他这么这样子，对，然后这样低调调。可以带朋友回家吗？可以带朋友回家吗？可以。不是，我说他。他可以啊。哦，有吗？啊，没有。嗯。真的，差一点哦。妈妈，你的情绪控管能力很差，动不动就发飙。哎呦，怎么样？先不要，感觉在忍哦。不是，其实都是有原因的，因为节目时间有限，我很难解释。你慢慢讲，我延长无所谓。不是，我们这个动不动就3-5点。对啊，不是，没有，你可以忍受，就是说。你手上满满两手的东西，然后呢，你带他回家上了电梯，他呢对着电梯里面的镜子发呆，在摸他的刘海，在 care 说刘海好不好看。他从来没有看到妈妈两手满满的，这时候你是不是应该过来说妈妈，我帮忙你？然后他就是完全不动，无动于衷。那你有跟他用讲的吗？宝贝，你帮妈妈拿一下，有吗？哎，是不是你的问题？讲出来个性都别。啦，你就是拢安尼。而且说不定他刘海真的太丑了，他跟你讲的一模一样。他有跟你讲，你会不会帮忙？会嘛？会啊，一定。对不对？女孩子就看外表，我要美美的，这很自然。我忘了。我没有帮忙，不是我不愿意帮。你知道吗？我就当下我就所有东西甩地上，然后进去之后开始摔东西。好可怕！他不知道吗？我觉得说你真的太不懂得去看妈妈的不体贴。我说你如果不体贴，你就给我滚出去。宝贝，就是这样。好可怕！对啊，这14年来你太辛苦了。对。过来叔叔那边，什么走过家住吧？我们家才真正开明。不是，那你刚刚为什么一出来，我们问你说妈妈开明吗？你会说开明，是真的开明，只是他后面因为声音被那个乐队盖过，他开明个鬼，鬼，开明狂个屁！你这个青春叛逆期，你不让他有。我觉得不是，我觉得这个是可以控制的，因为有很多人跟我讲说孩子有叛逆期，然后会开始反抗你。孩子有叛逆的情况。就是他在求救，求救什么嘛？有吃有喝有住，我没有烦恼。你起低哟，你烦恼假啦！少年维特的烦恼。易明杰一出来，他推去过磅，然后再宰了，就这样。我的想法，我就跟他说，然后说啊，孩子有叛逆期，会离家出走，会有一些很奇怪的情绪。我就真的跟他说，我说我们家，我跟你说 ，Marine 没有青春叛逆期。因为这个在我们家不可能的事情，所以绝对不会发生。是，这是生理跟心理状态交集。那如果有的话，就出去啊。那你过完那个去的地方，没有地方可以去了。你这样一直在太有情绪了。讲那个就出去。对啊。Marine 差点哭了哦。这样妈妈一直在感觉，其实 Marine 已经很乖了，真的很乖。我记得我那个时候初中的时候，你不要闷着，你可以讲话，你干嘛都不讲话？这样我好被你骂呀。没关系，叔叔在这里啊，好吧，心里面会觉得不舒服，就讲出来，对，无所谓，没关系，我还是很喜欢被他控制，只是希望他可以改一下，希望他可以改一下。你这样，他会不会以后遇到个男的控制狂或干嘛，然后他就习惯了，我好像就是要这样，不对，你要让他有自主的思考。可是我都觉得说，因为我从小念女校，然后爸爸妈妈控制得很紧，所以我就变井底之蛙，所以我才觉得我要很开明。阳光户出搞对，那我就会让他出去，我就跟我妈妈讲说，我几瓜歹几波一定按膝盖才走。真的啊，因为我以前不能够过夜，不能够去毕业旅行，不能出去跟朋友干什么都不行。然后后来因为现在大了，就跟妈妈讲说你的观念是错的，因为大家白天也可以做一些什么，都挪到早上嘛，对，挪到早上，闹一丁啊。啊，所以我对他就是希望他很 open， 然后可以多交朋友。可是因为规定人家上大学才能交男朋友，对呀，因为那时候心智比较成熟啦。哎呀，因为现在都毛还没长齐。我跟你讲哦，今天你把问题讲出来，终于知道问题在哪里。在哪里？啊？这么明显吗？你们彼此看别人是不是很清楚？对不对？对，很清楚。对呀，这很清楚嘛，是不是？在哪里？在哪里见过？
听完这些，有什么话想跟女儿说的？我觉得啦，就是天下的妈妈都一样的。那尤其我特别特别的，就是我的担子比较重，然后要负担的事情比较多。那如果有情绪上面，我其实承认我的 EQ 真的很不好。然后有时候尤其压力一来，然后内外相加，我觉得我真的会崩溃啦。所以有时候让女儿真的也承受很多。那谢谢她一直包容我，然后一直在我身边，然后没有嫌弃妈妈，陪着妈妈这样子。那我会继续。我不会把钱花光，我剩下的都会留给他，因为我希望他未来可以真正做一个有选择的一个人生，因为有选择的人生才是最快乐的，因为不要做一个就是被选择的人这样子。对，有什么话想对妈妈说啊？妈，你钱花光没关系，我自己会赚。谁稀罕你的臭钱？人家在乱补了，他没有这样说。然后呢？然后妈妈脾气，你可以包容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因为很简单，就是因为我深爱着你，是不是这样？我可以跟妈妈拥抱一下吗？可是他都没有说，他很少说他爱我哎，真的，而且他也不太抱我。你要说，要说出来，好不好？说啊，妈，我爱你，爱你。抱啊，你看那边呢，你要看着我讲啊，妈，我爱你。哎，你看那边呢，他有斜视啊，这个叫做爱的练习曲，懂不懂？爱的方法。我们家这个孩子没有一个哪一天没有说爸爸爱你，什么两个打啵干嘛，这一定都要有的。对，试一下，试一下，拥抱，对着我讲，妈妈，妈，我爱你，有了，有了，哦，拥抱，拥抱，拥抱，啊。哭了，真的，很感动，好感动。